民间故事，卖货郎讨债，半夜撞见道士，被五根绣花针破真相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疯牛爱世界。明朝嘉靖年间，苏州府吴江县有一个卖货郎叫贾人，他本性卑劣，阴毒善记仇，做生意不讲诚信，爱耍心机捉弄人。时间一长，乡民都不愿意买他的货，后来穷得连吃顿饱饭都困难。这一天，贾人挑着担子从集市回到家里，门口的老母亲正在做针线活，见儿子回来便热情地打了一声招呼。谁知贾人扔下肩上的担子，开始指天画地地骂道：这些人真没眼力儿，我卖的便宜还不乐意了。贾母知道儿子今天又一分钱没卖出去，他叹了一口气，指着两箩筐的货好心劝道：儿呀，这些东西都坏了，咱不能赚昧良心的钱。贾人不以为然地说道：坏了就扔了，多浪费，卖给他们才好。他说完走进屋里，发现家中已经揭不开锅了。贾母唉声叹气说道：你在家等着，我去李员外家里把上个月的工钱领了。屋里的贾人应了一声，便躺在床上睡大觉了。贾母知道自己这个儿子没出息，可儿子毕竟是娘的心头肉，他也不忍心眼睁睁看着对方饿死，所以就在县城的李员外家接了一些倒干水的活。没想到这一次却出现了意外，贾母在半道上因为过度劳累导致突然心脏发病死了。本来贾母这种情况属于自然死亡，和李员外并无关系，可贾人知道后想利用此事狠狠地敲诈一笔钱。他拉着母亲的尸身一路痛哭流涕，口口声声说要去李府讨债。从贾庄到吴江县城有二三十里路，贾人一路上走走停停，还没到地方天就黑了。李明拉着板车提着灯笼经过一片树林时，突然听见一声怪笑，他吓得双腿一抖尿了出来。下一秒，前面突然闪烁着灵光，一个红影子忽大忽小，时隐时现，眨眼间就来到贾人的面前，拦住了去路。贾人抬头一望，顿时吓了个半死。原来站在他面前的是一个青面牙、头发似火、眼睛瞪得像铜铃般的怪物。这个怪物停下来盯着贾人，又指着板车上的贾母尸体说道：大路有鬼，小路有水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来投，哈哈哈。贾人听着对方瘆人的笑声，感觉头皮一阵发麻，他赶紧跪下求饶道：鬼大爷，我把母亲送给你，你放了我好不好？这时候贾人猛然想起村中老人以前说过，这种红毛怪物最是凶残，是传说中的三大妖怪之一的红毛怪。老一辈人常说，红毛怪是恶人死后化作魑魅，他以尸身为食，修炼的邪术高强。据说地府阎王曾多次派黑白无常牛头马面来捉拿，最后都被对方逃脱。红毛怪见贾人跪地求饶，他不屑地说道：你这厮铁石心肠，肉难吃得很。贾人听到这句话如临大赦，他磕了几个头起身就往回跑，结果没跑两步又被红毛怪给抓了回去。贾人看着红毛怪急得哭喊道：鬼大爷，您不是说我的肉不好吃吗？他心想自己这下完了，红毛怪说话不算数，肯定拿他开涮，于是绝望地闭上眼睛。红毛怪怪笑一声，看着胆小如鼠的贾人说道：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，现在有两条路给你选，你自己看着办。贾人见自己还有活命的机会，赶紧说道：鬼大爷，您说的那两条路？红毛怪眼珠子滴溜一转，思索了一下说道：第一条路，我把你掏心剖腹然后给吃了。贾人听见这话吓得双腿一软，直接瘫坐在地上，他欲哭无泪地问道：那第二条呢？红毛怪说道：第二条就是你要拜我为师，我传你魑魅大法，以后什么事得听我的。贾人本来心如死灰，可听到这话眼前一亮，毫不犹豫就答应下来。红毛怪将贾人带到山中洞府，伸出鬼爪放在对方脑袋上，口中念念有词，只见从掌心处涌出一团黑气灌进贾人的身体内。仅片刻间，贾人的一双眸子变得血红，龇牙咧嘴，很是恐怖。原来刚刚红毛怪使用的是魑魅大法，
用鬼气将假人尚存的一丝良知全冲洗掉了。此刻的假人已经变成一个彻头彻尾的恶棍。红毛怪满意地看着自己的杰作，说道：你现在已经被我的魑魅大法侵身，倘若你有半点异心，我叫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假人听见，连声表示自己忠心耿耿，绝不敢有二心。红毛鬼很满意假人的表现，又传了两手魑魅术，让对方每月捉两个人来供他享受。假人不敢拒绝，学了魑魅术以后就回到了假庄。假人回去以后就在想找谁第一个下手，这时候他想起县城的李员外家，便再次上门去讨债。谁知李员外听了他胡搅蛮缠的说辞后，果断就拒绝了，直言道：我们理当为贾母厚葬，不过这钱确实不能给，一旦给过之后去了官府就说不清了。贾人吃了一个闭门羹，心中记恨，便打算报复李家。这天半夜三更时分，他来到李府大门前，用红毛怪交给他的魑魅术，用牙咬破自己的手指，然后在门上按上自己的手掌印，紧接着念了一道咒语：天上三奇日月星，通天透地鬼神经，诸神贤见低头拜，会煞逢之走不停。等做完这一切后，假人便躲在远处偷偷看着。只见没一会儿功夫，李府管家就跑过来开门，可开门后四处张望了几眼，却又不见人，便骂了声：真是活见鬼，大半夜让不让人睡觉了。管家刚说完，一只乌黑的大手从门上就跳了下来，直接扇了对方一巴掌。等对方回头来看，手掌又一闪不见了，吓得李府管家大叫了几声有鬼后直接昏了过去。假人在远处偷看着大笑不止，原来这一招魑魅术是将他的手掌留在了大门上，一般人看不见，所以他想打谁就打谁。第二天晚上的时候，假人又来到李府门口，他故技重施，扰得李府全家人鸡犬不宁。看到这一幕，他很是得意。不出几天，全县的老百姓都知道李府闹鬼之事，而且以讹传讹，把这件事越传越奇。一连过了几天，假人觉得是时候再去李府讨债了，如果这次对方还不肯给钱，他就要用更阴狠的魑魅术了。等他到了李府，一番威严恐吓，李员外还是给拒绝了。假人出了李府，表情阴狠道：既然如此，可怪不得我了。等到了夜里，假人准备再用魑魅术耍一下李府人，可这一次当管家打开门，他的手掌拍上去时却痛苦地嚎叫了一声。假人一瞧自己的手掌，只见上面扎了五根绣花针。原来李府出了闹鬼这件事以后，李员外就派人去崂山请了一个道士过来驱邪。等道士绕着李府转了三圈，他让人把大门卸下来带到后院，随后从怀中掏出一包药粉，又要来一盆清水洒在门上。等太阳晒了半个时辰后，大门上便出现了一个乌黑的手印。道士看到这里轻轻一笑说道：雕虫小技，待今晚他再来时，我破了他的魑魅术。没想到当天晚上假人果然又来了，不过这一次他却吃了大亏。李员外见道士破了对方的魑魅术，顿时大喜过望，这样一来李府夜里就清静了。不过他还是有些担心地问了一句：大师，对方还会再来吗？道士说：做术之人被我破了术法，想必已经自断手掌了，只需要找到断掌之人就可以找到此人。李员外一听，赶紧派人去查，可假人自断掌后已经离开县城，躲在山上一个石洞里。假人看着自己断掌，越想越恨，他决定孤注一掷，施出红毛怪交给他的第二招魑魅术。等夜里三更时，他取出一个预先折好的纸人，然后一拍胸口，吐了一口血在上面，只见那纸人就变成了一个青面獠牙的怪物。紧接着假人便命令对方前去捉拿李员外给红毛怪享用。纸鬼应了一声，随即刮起一阵阴风，不到半炷香功夫就飞到了李府。他现在李府屋顶发出一声节节怪笑声，吓得整个李府人惊慌失措，抱头逃窜。道士看了一眼空中的纸鬼，他心知自己道行尚浅，根本无力除掉此鬼。这个纸鬼凶残，只有去崂山借师兄的紫光剑才能破了对方的魑魅术。
事不宜迟，道士施展神术向崂山奔去。可是等他借到宝物归来时，那只鬼已经捉走一人了。假人见只鬼如此厉害，心中窃喜不已，如此一来，李府的人就任由他宰割了。到了第二天晚上，假人又把那只鬼放出，派他前去李家抓人。可这一次，等只鬼刚落在李府屋顶，只见一道紫光闪出，那屋顶的纸鬼便大叫一声，像雪花一般飘洒下来。而此时远在城外的假人也一口黑血吐出，倒地而亡。三日后，闭关出来的红毛怪得知自己刚收的徒弟被崂山道士击杀后，他愤怒不已，朝天嘶吼一声，便喊着要为徒弟报仇。只见他摇身一晃，便消失在洞中，下一秒便飘在李府屋顶的上空，身上的红毛无风而动。道士起初以为又是假人那种不入流的魑魅来报复，便抽出后背的紫光剑一挥，可一道紫光闪出后，到了红毛怪面前就消散不见了。道士看到这一幕，心中大吃一惊，他自己打量几眼，已经猜出了对方来历，心想这种传说中出现的恶鬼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，恐怕师父亲自来也难降住他。正所谓三十六计，走为上策。道士眼见不敌，便佯装向对方攻击，等对方反击的时候，就是倒地一滚，化为一阵清风直接逃走了。红毛怪知道中计，气得哇哇大叫，随后他把怒气都发泄在下面的李府众人。只见他大手一招，下面的李员外就腾空而起，慢慢的靠近过来。他舔了舔舌头，疯狂的笑道，好久没有这样痛快了，这些该死的道士。李员外被红毛怪掐住脖梗不能呼吸，眼看就要命丧于了，突然道士又折身返回，一声断喝道，恶鬼，你的死期到了。红毛怪听到声音回头一看，只见道士后面还站着地府阎王手下的四位得力大将，黑无常、白无常、牛头、马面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原来道士自知不敌，他便使计逃脱后写了一封十万火急的文书速递给钟馗，对方知道后又立即告知阎王，阎王知道情况刻不容缓，便立刻派了离得最近的黑白无常和牛头马面先去协助道士，钟馗则已经在赶来的路上了。红毛怪四下看了一眼，没有发现让他惧怕的人，便无比猖狂地笑道，我还以为你搬来了什么救兵，原来是一群手下败将，你们一起上吧。黑白无常和牛头马面何曾受过这种轻视，他们对视一眼后便一拥而上，联合道士将前后左右和尚方的路都给封死了。红毛怪以一敌五仍然丝毫不惧，只见那些法术打到他的身上，像海绵吸水一般，眨眼间便消失不见。双方大战了300回合，道士和四位阴差渐渐不敌。这时候红毛怪一声怪笑，放弃攻击前面的白无常，转而向道士袭击而去。道士见此情况，大喊一声不妙，可此时想逃已经来不及了。在这紧要关头，突然一道金光闪过，红毛怪突然被金光劈成两半，随后红毛怪身上燃烧起幽蓝之火，片刻间就化为齑粉，消失在天地间了。众人向金光来处一看，原来是钟馗及时赶到。精彩故事接着看。明朝万历年间，安庆府太湖县有一个木匠叫王大锤，据说他祖上曾拜鲁班为师，学了一手精湛的木工活。王大锤心地善良，为人一身正气，做事情从不马虎了事，因此找他干活的人有时候连排队都排不上。这一天，王大锤正在邻村的李婆家干活，村长刘长根突然找上门来，对方直接开门见山地说明了来意。原来是县里的米行赵掌柜家最近出了一件怪事，想请他过去瞧个究竟。王大锤的祖上师从鲁班，这件事在大家心里已经不是秘密，因此都知道王大锤除了是一个木匠，还有一些驱邪降鬼的手段。据说他的祖上曾得到一个鲁班亲手制作的墨斗，年代虽有些久远，但是这个墨斗的威力非同一般，只要用赵县在房屋四周一拉一弹，一般鬼怪便不敢作祟。王大锤虽有一身本领，但做事讲原则，他见村长一副着急的模样，知道这件事情非同小可，
便旁敲侧击地打听了一些。原来县里的米行赵掌柜是一个大善人，平时做生意讲究诚信，对穷人乐善好施，因此这生意是越做越好，积攒了丰厚的家底。赵掌柜有一个糟糠之妻孙氏，两人结婚十多年了，一直非常恩爱。后来赵掌柜发了家，也没想抛弃对方，只是跟对方商量说，娘子，我们结婚有12年了，如今攒下这么大的家底，可等我们百年之后，这些财产谁来继承呢？孙氏听到这里也是一脸愁容，她嫁到赵家12年，可是这肚子却不争气，一直未能给赵家添个一儿半女。眼看两个人年纪越来越大，赵家传宗接代这件事已经刻不容缓，他终于松了口道，相公，你要纳妾也行，不过你得答应，以后这个家还得我说了算。赵掌柜见妻子答应，赶忙保证说肯定不会，他就想有个儿子可以传宗接代。经过妻子的点头同意，赵掌柜找了城里的媒婆撮事，很快就娶了个年轻漂亮的二房小妾，希望能尽快生个一儿半女，好让赵家有后。赵掌柜原想妻子既然同意了这门亲事，以后他们会相处融洽，可是等小妾生下一个儿子后，孙氏却心生妒忌，对小房柳氏处处刁难。他以正是大房自居，经常在生活小事上借题发挥，吵得整个赵家鸡犬不宁。柳氏在过门后一直忍气吞声，可自从生了儿子武平子贵，他在赵家的地位也直线上升。他凭着自己的年轻美貌和老爷的宠爱，日渐不把孙氏的话放在眼里，时常和对方顶嘴几句。从此这个家庭吵得翻天覆地，日无安宁。有一天，孩子调皮捣蛋，跑到孙氏房间，打碎了孙氏最喜欢的一只手镯，气得孙氏打了孩子一巴掌。柳氏知道后就上门来理论，两个女人为这件事大打出手，谁也不饶谁。等赵掌柜回来了解来龙去脉以后，他吩咐下人去德元斋重新买了一对手镯，可又担心柳氏知道后心生醋意，便买了两对给他们送过去。孙氏知道后当场摔碎了手镯，这件事把赵掌柜惹恼了，骂了对方一句，瞧瞧你的心眼，当初是怎么答应我的，以后再这般胡闹，我可不惯你。孙氏听了这些话觉得十分委屈，她认为丈夫变了心，对她不像以前那般百依百顺，遇到事情就做一个谁也不偏宠的和事佬。后来在柳氏的冷嘲热讽下，她气得上吊自杀了。孙氏在自尽之前留下血书说道，我做鬼也不放过你们。孙氏死后不久，赵家就接连出了一些怪事。米行的仓库晚上关好门窗了，第二天就发现进了老鼠。厨房里刚做好的饭菜等端到桌上就变得冰凉。晚上赵掌柜和柳氏同房休息时，被褥经常被扔到地上。王大锤听村长说完，便猜到这些闹剧肯定是孙氏所为。有句话叫做清官难断家务事，王大锤本不想理会，可孙氏的报复却变本加厉。这些天柳氏的孩子患了怪病，躺在床上高烧不退。王大锤闻言怒声斥责道，好一个阴魂不散的厉鬼，竟敢对无辜的孩子下手，我岂能容你留在阳间作祟。王大锤跟着村长来到赵家，赵掌柜和柳氏知道后赶紧出门相迎。等赵掌柜把事情的前因后果又说了一遍，王大锤摆手说道，赵掌柜放心，孩子并不大碍，等我赶走魑魅即可病除。赵掌柜忙问道，王师傅，你有什么办法，需要我们做什么的尽管吩咐。王大锤沉思了一阵后说，今晚我留在这里过一夜，你们换个地方，我来会会他。赵掌柜连忙答应，于是带着柳氏找了一家客栈去住，偌大的赵府只剩下王大锤一个人。等众人又可以走了以后，王大锤从自己的工具箱里取出祖传墨斗，然后绕着赵府走了三圈，在赵府的前厅大门处用墨斗弹了一条黑线，紧接着又用符纸糊在房间的窗户上。等一切安排好，天已经黑了，王大锤四下看了几眼就回到房间去休息。他躺倒在床上佯装睡着，可等了几个时辰也不见房间外面有动静，直到三更天的时候，
外面刮起了一阵风，吹得赵府院子里呼呼作响。这时候王大锤屏住呼吸，耳边听到一步一跳的脚步声慢慢接近房间，他心里明白这个孙氏已经来了。等房间刚一打开，王大锤一声断喝：哼，果然是你，你不去地府投胎，留在阳间作甚？孙氏见房间里不是赵掌柜，当下便知道中了计，他张牙舞爪地向王大锤袭击而去，口中怨恨道：这是我的家事，你这个木匠也敢来坏我事，今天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王大锤解释道：我并非要掺和你的家事，而是你一时冲动做了糊涂事，为何死后又来害人？孙氏一脸怨愤地说道：那是因为他们逼的，自从那个臭男人有了儿子以后，又什么时候在乎过我的感受？王大锤说道：你丈夫再娶小房是他的不对，可他也是为了给赵家续后，且之前再三经过你的同意，你又何曾想过你丈夫夹在中间的为难呢？孙氏有些疯狂地说道：我不管，以前同意不代表我现在同意，既然是他背叛我，那就该受到报应。说完便不顾一切地冲进了房间。可进来后，孙氏却是表情痛苦地躺在地上，他不敢相信地问道：这是怎么回事？你做了什么？原来孙氏进房间的时候跨过了墨斗线，一道青光射进了他的体内，他的魑魅之法被消除了，整个人疲软地躺在了地上。王大锤赶紧起身走了过去，他想再劝劝对方，可下一秒孙氏的身体竟然飘到空中，一双利爪再次袭来。王大锤没想到对方的怨念如此深，连祖传清末也奈何不了他，眼下对方就要碰到自己，情急之下他伸手在怀中一摸，掏出祖传墨斗，用手一拉便扔了出去。只见那根墨线穿过墨仓急速飞出，泛着青光就向孙氏缠绕而去。王大锤见状快速摇动线轮，片刻间孙氏就被墨线缠住不能动弹，他的身体开始燃烧，恐怕不用一炷香的功夫就将化为齑粉。就在这时，赵掌柜破门而入，他跪在王大锤面前替妻子求饶道：求求你放了他吧，都是我的错，不该怨他。王大锤看了表情痛苦的孙氏，又低头看向赵掌柜问道：你可知道放了他你会随时没命的，我这墨仓里没有青墨汁，想再制服他可就难了。赵掌柜看着妻子毫不犹豫地回答道：都是我的错，有什么报应我来承受就好，不能再让他受委屈了。王大锤摇头叹息了一声，屈指一弹，墨线就收了回来。孙氏顿时倒在地上，一脸怨恨地看着房间众人。王大锤对着孙氏说道：是非善恶终有报，你好自为之吧。说完便走出了房间，剩下的都是他们家事了，他一个外人也不好再插手。当房间里只剩下孙氏和赵掌柜的时候，孙氏冷笑一声，再次蓄力向丈夫袭去。可是就在要碰到对方时，丈夫却闭上了眼睛，他尖锐的指甲离对方脑袋只有一指距离时停了下来。赵掌柜见半天没有动静，他睁开了眼睛问道：你动手吧，死在你手里，我没有怨言。孙氏一双红眼中泪水淌了下来，他痛苦地说道：为什么，为什么我要害你，你却来救我？赵掌柜苦笑了一声，他想伸手抚摸妻子的脸颊，却被对方躲了过去。他说道：你我是结发夫妻，本该患难与共，生死相随，可是我为了给赵家留后，连你的感受都忽视了。我知道你心中的委屈，是我糊涂，我该死。孙氏看着一脸自责的丈夫，他心中不忍道：不是我做错了，都怪我不能给你生个一儿半女，是我太自私了。赵掌柜一把抱住对方，他哭喊道：不是你的错，是我糊涂，你为我付出的太多了，我像个傻子一样什么也不知道。就在两人相拥而泣时，房间地上的青墨汁突然飘到空中凝聚，眨眼间一个道士模样的男人显现出来，他看着悔恨痛苦的二人说道：夫妻本是前世缘，善缘逆缘无缘不聚，你们情深似海，却因爱生恨，好在及时醒悟，一切还来得及。道士模样的男人正在说话间，王大锤走进房间，
跪伏在地磕了三个响头道：“见过师祖，还请师祖出手成全他们吧。”原来那道士模样的男人正是木匠鼻祖鲁班大师，他当年仙逝之后便去天上做了神仙，王大锤所用的墨斗里有他的留下的一缕意识，如今见到这般情况忍不住现身出来了。王大锤在外面听到动静，当得知师祖现身后，他知道孙氏有救了，便进来顺水推舟送了一个人情。只见鲁班大师大手一挥，从王大锤的工具箱里拿出了锯、斧、凿、尺、锤，接着他对王大锤喊道：“好孩子，你那墨斗借我一用。”王大锤见状赶紧把墨斗递了过去，随后就见到鲁班大师不知道从哪掏出一块木头，三两下就做了一个木偶人出来。最后他冲孙氏喊道：“这具木偶身躯送于你了，只要你今后行善积德，不再善妒，心生怨恨，日后这具木偶之躯便能恢复真身。”赵掌柜和孙氏闻言赶紧跪倒在地叩首道：“多谢大师成全。”鲁班大师做完这一切后，又和王大锤说了几句话便消失了。赵掌柜十分感谢王大锤的帮助，于是做了一顿丰盛的酒宴向他致谢，又让人拿来1000两黄金要送给他。王大锤看到这么多黄金，摆手拒绝道：“不过举手之劳而已，赵掌柜若是有心，现在太湖县因为蝗灾，老百姓颗粒无收，食不果腹，赵掌柜可以开放米仓，救济难民，这也是功德无量的一件事。”赵掌柜闻言，当下便决定让城中赵氏米行开仓赈灾，帮助城中穷苦百姓躲过天灾。从这件事以后，赵掌柜一家人相安无事地过起了日子，孙氏和柳氏也当下恩怨过节，相互扶持。两年后，孙氏恢复真身，还生下了一儿一女，自此赵家便儿孙满堂，幸福美满。好了，本集节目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